最近外界风声讲，咱国内电价平均可能要起6%，严格经济部长郭志辉是强调讲，电价是电价审议委员会来决定。嘛，讲伊主持的会议是无讲到6%这个数字，嘛强调讲，因会继续来争取立法院来颁布。国内4月份上新电钱的计数，按算这礼拜会公布。外界烦恼讲，电钱的计数若是起，会带动物价对咧起。经济部长郭志辉表示，伊无法度决定电价，尊重电价审议委员会决议。我们争取大院能够同意拨补。我想大院如果能够同意拨补的话，对台电的这个财务有非常好的这个注意。我们大概钱借少一点，利息也少一点。我想这些。我想这个审议委员会他们会来参考。有立委关注国内从2022年电钱就开始在起，这届若搁起，就创下4年来第5届起电钱的纪录，烦恼物价会跌咧无稳定。经济部长郭志辉回应讲，即马电钱的计数的环境甲过去无同款，虽然过去有拨补台电3000多亿，不过台电无起的金额有到6000亿，目前台电也是负债的状态。台电过去发电的成本悬，是受到罗西亚乌克兰战争影响有的计数所致。目前台电也是积极咧降低发电的成本。如果最后也是涨6%呢？就我在主持的会议里面，没有这一个6% 的这一种这样的一个案子。光是电价一上来，对很多企业影响就很大。每一个产业不会一样，因为我们这一次的电价审议委员里面也有这个工业总会的代表，也有商业总会的代表。我想他们会充分的反映给所有的这个委员。到现在已经涨了几次了？过去到现在，我的任内是2次了。你问我几次？我的任内我印象只有2次啊。经济部长郭志辉是去年上任的，在伊的任内，目前国内电钱敢若起1届，不过郭志辉说讲，在伊的任内电钱起2届，这到底是讲了唔对起，也是咧讲这届电钱会起咧，嘛引起各界讨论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